十三日晚上，百合王子金曾勋、暌违四年和前辈金贤臣一起举办至极金星联合演唱会，他俩以一身粉色西装登场，合唱多首歌曲。整场的高潮莫过于是他们在粉丝当中亲自挑选自己的理想型，还一边唱情歌一边帮粉丝打扮，看来那位幸运的粉丝今晚是不用卸妆了吧。